这个就不一样了。得录影去啊。好，你们那个习作的12、13页自己赶快完成订正。然后那个，我们上个礼拜都在讲什么？上个礼拜都在讲什么？抽象式的什么？分解。不是，上礼拜的重点只是在分解配方。好，举个例子，那配方，对，每天教一样。你们有些人是写2页订正2页，有些人是订正1页。配方法的目的是为了做什么？方便。然后要干嘛？解方程式，对，那是为了解方程式。好，所以来看列板哦。这是一个方程式，这是一个方程式。如果它没有写等于7的话，它就是一个什么？如果它只剩下那一些的话，叫做多项式而已。对，那多项式就是一个算式，它就是一个算式。如果它有写说它算出来等于什么，不管它是等于有位置数还是没有位置数都没有关系。如果它说它算出来等于什么，那它就变成是一个方程式。那方程式我就可以解。那解题的方法，这个可以用配方法来解。首先，请问一下，谁跟谁可以先做化解？先看那板就好，先看那板就好。谁跟谁可以做化解 ？x 跟4x 要4。好，没错，这2个可以做配方。所谓的做配方，就是它可以2个 x 只选一个，然后什么地方，对不对？还有。谁跟谁可以化解？没有，这2个我已经处理掉了。还有谁跟谁？哦，把3往后掉。还有谁跟谁呢？是啊。因为这2个可以运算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可以这边不要加，就怎么样？减。所以我可以先把它改写为等于4，对不对？那现在就变成是，它现在就变成是 x 的2次加 4x 等于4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这一个我可以做配方，所以我需要什么呢 ？x 平方加 4x， 我需要什么才可以配成平方呢？会有2个空格，x 先空格，乘码。我想要把它空格都填好，所以我就是22，所以2个加起来等于它，所以退回去就是除以2，对不对？所以就2x。那这里可以写2的话，就代表这里是2乘以它得到2x。这里可以写2x 对了，x 乘以2 得到2x， 把数一起乘。然后接下来你就会看到22得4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空格要填多少？它就代
代表我如果配上这个数字，我就可以写成这个。所以我配什么呢？我配上4，对不对？请问一下，目前我的方程式跟原来的方程式有没有一样？不一样。可以去洗过来哦。没有，大家要去洗个脸。目前我现在的方程式跟原来的方程式有没有一样？没有，没有，为什么呢？多了一个加式，多了一个加式，所以你要怎么办呢？检视。还有一个方法，加数字。对，你可以直接这边加4扣4，也可以怎样？这边怎么样就好，也可以这么做。这样我有没有改变到？这样我有没有改变到？你看，你先看一下这个，我这样有没有改变到原来的方程式？没有。没有。因为它是一个方程式，所以我加这边加多少，你跟着我加多少，还是可以维持原来的相等，对不对？这个跟我上礼拜跟你们讲的，我加多少就扣多少，一样的意思。因为这边扣掉4不要写，就相当于这边加。可以这么做的原因是因为它是一个方程式，因为它有等号的2边，了解吗？如果它只有一边，你有没有另外一边可以写？如果它只是一个算式的话，如果它没有一个等于什么的话，如果它只是一个算式的话，你就只能够加4扣4。好，所以注意看哦。所以比较保险一点的做法就是我加4之后马上扣4，这样保证跟原来的方程式是一样的。这个都买的是4，我把它改一下哈，因为这样差不多都一样，搞不清楚。8减3等于，把它方程式改一下来。所以加4扣4，所以我就不会改变到原来白色本来的算式，因为你加什么就扣什么，所以就没有影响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补上它，这3个就可以写成什么呢？就配成 x 加2乘以 x 加2，所以就配成了 x 加2的平方。要有它哦，有它才有办法配哦。然后接下来你就会看到前面那个4已经跟前面用了，后面就这样，对不对？然后接下来怎么做呢？把谁处理掉？谁跟谁可以做应声？5跟谁？对，5跟负4，所以这个跟这个可以做运算，所以我就不要减，对不对？这边就怎样？加，所以我就会得到一个 x 加2的平方，5跟4算出来就等于9，对不对？然后接下来呢 ，x 加2的平方，我叫你们把它改写成什么 ？x 加2再乘以 x 加2，那谁乘以谁才会是9呢？根号9，3得9就可以了，对不对？根号9也对，然后负3乘以负3也对。这个在代表什么意思呢？这个在代表 x 加2的答案可以是多少？可以是3，也可以是什么？负3。那 x 加2如果是3的话 ，x 等于多少？对，所以如果不要加过来就要变扣的，对不对？所以就有2个答案，一个是3扣2等于1，一个是负3扣2会等于，所以我们就会算出2个答案。来，请你把这整个写在笔记本上。题目是，先把题目抄下来，其他就开始自己算。加3等于8哦，好，先把这一行题目抄起来。不太清楚就多看几遍。我们学不配方，这次段考只考这个到这个。我现在讲的这个是下次段考要考的范围，但是我们学这个目的是为了解这样子的方程式。那这次段考没有方程式，这次段考就纯粹就是算式的整理，变成配方也好，或者是像我刚才讲的因式分解也好，都是为了解方程式。这是段考没有考方程式，没有考方程式。
解方程只有下四段。啊？太懂就多看几次。善用你的笔的颜色，善用你的笔的颜色，蛮多人都蛮多字。那因为它是 x 的2次方，分解之后是1次方乘1次方，所以你可以看到答案会有点，因为它是严格上来讲，就是这一个透过配方的方法，就是这一个可以被分解的 x 加乘 x 加，所以通常答案都会有点，一次就会有点，因为会分解成2个一次式。老师，我为什么最后那个步骤会直接跳到一个哪里？最后一个步骤？最后一个步骤可以加2次。就不要加就扣掉。加2之后等于3，这个 OK 吗？加2之后等于3，那我不要加，我就把它扣掉而已。好。那请你上一个直接配方。来，请你把它配方。它可以被配成平方，然后看看还有没有剩下。都在笔记本。对，笔记本。没有办法用公式解，公式解拿来做什么用？它的名字叫公式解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代表什么意思？啊？答案？什么情况下才会有答案？什么叫做算出来的时候？解完的时候，解什么的时候？解方程式的时候。所以你没有方程式，就没有这一个的存在，也没办法用它，没办法用它。必须是方程式的形态，那这个是方程式的形态吗？不是哦，这是一个多项式，我要请你把多项式做改写。
多。谁给他配方是谁在配方？这两个配方，所以你要切割，对不对？然后就是去配方。我要补什么才可以？这个往上要变两个，对不对？所以就需要什么呢？3、3的9，这个也是9，所以我需要什么？这样才可以变平方。所以我需要9。哎，这样马上减9。上去。接下来你会写9怎么来的呢？9是6往上是变2的，所以要除以2，对不对？除以2之后呢，再3得9，就这样。所以你是除以2得到3，然后再3个平方得到9，然后这3个就可以改写成什么？这3个就可以改写成。对，我刚刚有看到几个同学有把这个写出来，可是你这个都没有写，就会不会对？所以这3个就可以合成 x 加3的平方。红线的前面你有写出来，红线的后面没写。那你为了要加9，所以你一定要扣9，对不对？可是加9已经被包在里面了，这3个已经包在一起了，所以9跟这2个合在一起就可以变这个。包在这边了，然后你给它加多少就要扣多少，所以我的题目有减3，这边还要减19啊，还要再减9，所以扣3再扣9就会变，所以这个空格你就一定要在照抄来，错的请订正。那从这里到这里怎么算呢？从这里到这里是把6除以2。到3，对，然后再3乘3，再3乘3，得到9。好，这个是配方。你们要小心哦，你们有些人会学一些东西，你要注意。请你们就是你要搞清楚什么是方程式，什么不是方程式，就是好。再来我们这一节课要讲，来马上写在笔记本上。我们这节课要讲因式分解。写在笔记本。最简单的因式分解就是这个 ，x 加10x 加20。最简单的 KC， 来你马上算这个。有没有办法把它写成2个相乘？刚刚的2个相乘，因为一模一样，所以我们就叫做平方。这个是最简单的因式分解。所以因式平方加10x 加20。最简单的因式分解，写好了吗？写好了。可以
直接心算就直接心算，没办法的就要填格子。你黑板来算，哎，你的笔记本，哎，刚刚的你都没写。你有办法直接，因为你有些人应该有能力可以直接写答案，没有的你就是只好画格子这样。非常好。对，对。刚刚有同学他不会算这个，可是他这个写的超级好。我跟你说很简单，就如果你不会算这个，你就要画这个。好不好？然后他就写的非常好，因为他知道这个55，这边5525，给这个画错位置。因为5525，然后5加5又5嘛，所以就结束了。5加5乘以5加5。但这个写法不好，因为它明明是一样的，所以我们就把它改写为什么？可以加我的28，来，请你们再给我写一下这个这样。如果你看到两个都一样的时候，代表它因式分解之后，代表它因式分解之后这两个一模一样。所以最特别的因式分解就是配方法。最特别的因式分解就是它刚好可以配成平方。那这一个多项式我们就称为，因为它可以配成平方，所以我们把它称为有一个名称。叫做它可以写成平方的式子，就叫做完全平方式。你把它写在它的旁边，这样子的算式，就叫做完全平方式，因为它可以被写成平方。等一下我们要做的呢，比如说我就出这个题目而已，看你能不能把它因式分解成。算这个，抱歉。刚刚那个可以直接看到5525，然后又刚好5525对，这样。我有检查的哦，哈，5525对，5加5又刚好10。那个是最简单的，所以配方法是最简单的因式分解。那这个呢？你可以心算，你就心算；你可以改变你的格式。但是如果你不太熟的，你就是这一个先练习一下。等到你很熟悉了，挖格子再不要挖格子。我都已经写成这样子了哦。你的两不是错，你这个叫做配方法。但是我现在要教因式分解法，留着它是对的。我现在说这个可不可以分解成两个相乘？太多。有问了。写完了，你去我的抽屉那边，我的座位的后方有那个。深红色的影子，你会了解吗？经常放录影机的那个影子在里面，抽屉，放那个脚架，放脚架的桌子的抽屉。那个红笔去哪了？红笔去拿过，对不对？麻烦你一下。因式分解就是我要把这个改写成两个相乘。这一个呢，因式分解是刚好是平方，对。但是我没有要做配方，我没有要做配方。你说什么？我没有要做配方哦。对，我没有要做配方哦。对，有些人可以直接欣赏。我没有要配方哦，因为我直接跟你说我要分解了，所以你只可以跟我讲说老师可以分解还是不可以分解。我要求你做分解，
你只能够告诉我可以编辑或不能编辑。不行，你就打叉叉。好，开始点了。这一个上去，变什么？1跟3。这当然是3。那1、3对不对呢？检查一下去。没有对，没有有吧？对不对？没有，我没有说一样啊。我没有说一样啊。我说我要变成2个相乘而已，只是刚好我跟你说这个最简单，就是因为它2个刚好一样。这种是最简单的，因为它刚好一样。所以答案是什么呢 x 加1 ？x 加1乘以 x 加3，来错的要订正哦。然后接下来，请你呢从65页开始写。那个什么那个核心数啊？来，从65页开始自己写。来，先把65页完成，然后一路往后面走。这里在写2。来，从65页开始哦。65页是先把它乘开，然后66页呢就开始，66页也是乘开，然后慢慢的就会开始要求你做分解。来，就照着课本，铅笔拿出来，麻烦用铅笔，麻烦用铅笔，因为写错了才好修正。应该是要这样。不是啊。来，同学，我有2个题目有错。来，68页，先改一下，到时候你这边不太清楚。68页最上面的题目啊，第1题跟第2题，那个写在直式下面的那个6，把它叉叉。因为跟题干不一样，第1小题跟第2小题的那个6，把它打叉叉这样子。68页最上面那2个小题，6x 平方的6，把它打叉叉。好，现在请你回到65页开始算。遇到困难再讲，但是不要空哦，哈，不要空哦。公式就是这样子，这2个没办法写，这2个没办法写，所以我拆开成2个，后面那个先不看，对不对？拆开成2个，也就是这个是你后面的，就是解2可以把它当成是加负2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会用负2跟后面乘，就不会变成写成这样。第一个是跟后面乘，一个是负2跟后面乘。哇。如果你横式不会算的，先空着，先填格子的，好不好？横式如果不会算的，你可以利用直式算完，然后回去填横式，先这样子做，好不好？如果你横式不会算的，就是直式算完之后，你就直接把那个答案抄到那个横式那边去，直接抄过去。直接写答案就好。哎，你先直接抄过去。
式，负号就相等，就好像你现在这样做的，给你负号，你就保证，再给你一个负号，你就保证，了解吗？所以两个负号就会不严重，对不对？所以两个负号就会变正，所以负3乘以负4是正的，然后再3、4、4，就保证，其他都对。一样哦，负3乘负4，因为负号是代表相反，所以本来这样，相反之后就变成这样，再回去，所以这个了解吗？所以负3乘负4会有正的，所以你要有正的，然后再3、4、4，再讲再讲。3乘以负4，对，3、4、12。可是因为它有一个相反，所以它多了一个相反。对，没错，A 写就是没有，就是这个。你觉得可以吗？也可以，抱歉，继续。这个，然后你这个 x 漏掉没写 x。对，就这样，下一页。那下一页你在算的时候，是这样跟这个算法一样，了解吗？跟这个算法一样，也跟你刚刚的算法一样，了解吗？继续。先把填空格的填一填，遇到困难就讲。65一直往后，第四分解起来了。65到68。你们现在做的都是方程式的化解，错在相同的地方。负3乘负4，相反再相反就会变正的，所以它是正的，不能写负号。遇到困难就讲哦，全部都自己算哦。好，不算了，继续。好，负3乘负4，负号代表相反，两个负号会翻正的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呢？接下来你看哦，因为这两个没办法算对不对？所以它就要后面就要分开来，这叫什么？那就变成好，再一次，就做2次。可以，我是说先你们这个直接抄过来，刚刚不是在尝试写东西，也是看一看呢，不行，这就是你这个算的很好，你先算一个就好了，好，因为这比较难，其实你也写的非常好，虽然它有点，你自己写的非常好。你写的非常好，但是我跟你说，你现在先做这个事情的话，就是先算你格子，好不好？那你格子呢？格子基本上都上不用铅笔，这是铅笔吗？铅笔，因为铅笔要改的时候比较容易，因为这里还要等它干或者是怎么样。这两个是相加，你看哈，负4加负3，你看我没读，负4对。负的4，负的3，加起来对啊，它就负的7，所以它应该是负的7。了解吗？往后面，先连一个格子，我让跳掉呢，就这样弄一下。等一下，你看哦，因为你算它，对不对？然后现在是换它先跟它算，它跟它算你就。对，它是这样，对哦，15这样，15什么？对，哇，你8乘以3，哦，这个花是代表正的意思，对不对？那如果你要写正的话，写上去也可以。好，然后再来这两个乘起，再写上去，写在这一点。可是因为它 x 有点，
对，这是吗？这个8平，这个就照抄，对不对？它这两个加起来就-8+15。如果是8+15是23，以上是负的加正的会抵消，抵消之后会剩下正，就会这么高。对对对，所以就写7x，然后这个就抄下来，就这样。所以这个乘起来的答案就等于再把这个答案抄过来这里，所以就叫做10x平方，这两个中间没有东西就是加了2遍，加7x，然后这两个之间就是加负12，对不对？它加负12就可以把它改写为减12，所以把负12减12，然后抄过来。遇到困难一定要讲哦。看你能不能独立完成到68页，这些全部都是做因式分解。因式分解就是多项式的，把它做改写成，看一下，这个乘以这个，那这个乘以这个就写在什么？这两个乘以这个什么？对呀，可是因为它有符号，对不对？所以符号要写上。如果有2个符号，我们做辩证，它只有1个符号，所以就叫做负，它是然后还有意思就是负8的意思，简写，简单。平方那边是，会开始呀，会开始平方是平方，因为伊是 x 乘以 x， 所以是 x 的是10个哦，所以你拿5倍3号法。等一下哦，这个24的8呢，那也28。对。等一下哦，你是 x 的相减，对不对？所以最后那个串联点就不能不见了，你把人家 x 衣服脱掉了，这样好 ，OK， 好继续。有些人有挑战程式，蛮厉害的。答出有2个题，一个是题目有出错吗？那个你先67页你算完了。他上完了，代表题目没有错啊，要不然他就会跟我讲，显然就是你没有找到，他要怎么找才会有效率呢？才不会，对啊，你会找，可是负号也要处理啊。6x方减 x。对嘛，这一题没错啊，这个不是错吗？因为你这边是题目写的不一样。对啊，谢谢。没有，你那一题没有问题。对，真的没问题。等一下，等一下。没有特别的符号，就只有。等一下，来同学先看我这里一下。
会有人解不出来。解不出来有两种可能，一个是题目出错，题目出错就解不出来；另外一个是真的你没有找到。首先就是这两个乘起来一定会等于6，这两个乘起来一定会等于6的话，那你会怎么把6分解？23跟16，然后这里是12，对不对？负号我们先不要管它，先看12，12你会怎么分解？12、26、34，然后会有一个地方要带符号，对不对？然后接下来就是这边有3组，那边有3组，你觉得会谁跟谁配？然后呢，你要心里面要想哦，这边要有一个负号，所以有负号等一下会抵消，等一下会抵消。所以严格上来讲，反正你就是去凑而已，没有特别的方法，就是要去凑。你觉得那边会选哪一组？自己选，你会选哪一组？随便你挑了。如果你挑16的话，那你这边要挑哪一组？一样只能乱挑，这个必须要你对数字有敏感度。它没有敏感度就只能不断的试，就是它试它，再试它，再试它。但是通常你试一个就会有感觉。比如说这3个你会挑哪一个？随便你想，随便。如果你完全没想法，就随便挑。34啊，你挑一下就会有感觉。16、34，然后符号要给其中一个，不是吗？那你要给符号要给谁？一样，你一样没有感觉，就随便画。接下来你就会有感觉，为什么呢？这个乘起来是4x， 你要做过一次才会有感觉，你要做过一次。然后这个乘起来会等于-18，你就会看到差距太大，有看到吗？所以你要找那个数字比较相近的，这个差距太大，因为两个加起来怎么可能是负1呢？所以你会找谁？这个真的没有特别的方法，就是要去慢慢的去试。但是你试的方法就是，它配它失败之后，你就要再去试别的，然后到试失败之后就要换它，每一个都试过，渐渐的你就会有感觉到底要拿哪一个试。如果对我来讲，因为我知道差异，所以我在配的时候，你去看我怎么算才会差异。23跟谁？34，因为33得9，24得8，差异。我的目标是要差异，因为它有个负号，所以它会相差。知道嘞？下课休息。来，不好意思，等一下，你要干嘛？